声滴滴答答，3天3夜都是我最爱的你，要3天3夜都不接电话，难道缘分就这样走了？这就是你的回答。我不介意爱上了他，我只担心你过得好吗？这么多年一直千辛万苦，只为了爱在挣扎。这么多年一直用尽所有，却赶不上你的变化。其实我曾像个孩子，4个永远都不会长大。无奈你还是走了，我的梦还是碎了。